Hello， 各位兄弟们，大家好，欢迎回来我的这个饥饿沙进化。那我们今天呢来玩的就是呢，就是赶快就是把东西弄一弄，因为我们鲨鱼快要解锁的差不多，差2只，这个还有这个冷光沙，我记得不能进化嘛，好像是这个可以进化艾伦，然后这个迅猛先生也可以进化。那我们赶快把这边的玩一玩，虽然没有全部都买好啊，我们就可以就是结束我们的这个游戏。哦，那我们今天呢，我们要来干嘛？哦，我想要先来玩一下这个里欧还有机械鲨。好，那我们先来玩看机械鲨。机械鲨真的很帅，我本来是打算买猎焰鲨，忽然觉得猎焰鲨没什么。下一次再买了，每次都一直拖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它的特殊能量。特殊能量将水雷变成导弹，采用最新技术内建喷射推进器。OK， 然后这也是不会蛮等的，赶快来玩一下好了。时间有限哦。这边是哪？它从那么远的地方降落。机械鲨能在天空飞吗？可以耶。其实我觉得它的那个整体感觉玩的感觉还蛮好玩的。往上就能飞哦，不用按着爆发键哦。水雷变成导弹啊，怎么弄？哦，屁呀，这样可以炸哦，这太神了吧！这根本那个啦，升级了。那如果是大颗水雷，来我们试一下。不是啊，这个水雷是无限的，所以你不用就是吃那个水雷，你知道吗？它是无限水雷，就是不管你有没有吃，它都会给你，你知道吗？我觉得这一只还不错哎。呀，评价总价5颗星，我应该等一下会讲吧，差不多3颗星左右，你知道吗？因为这一只真的还蛮不错。第一个，它就是不用按爆发键，它就是为什么你会怕那个最原始的那个鲨鱼？为什么你没有那个？还是要吃，对不对？还是要吃水嘞。好啦，等我一下，我去找个水嘞。一样，你不能上岸哦，你不能上岸，让我挺意外的。机械鲨，来，我们有水雷了。来，好像7颗还是4颗吧？快干了！那我们用，可以，我们可以再，那我来撞这个看看，就是这个，这有点难。这个有点难呢。多吃一点水啊，多吃多健康。飞啊！金币冲刺，我们先来看一下它的任务啊。轰炸飞500名敌人，终结杀死1000名敌人。它这个任务的这个名称越来越诡异。只嚼恶意软体，最高得分，这是2500分。好哦，一样是一个很好。赶快再来天上飞！我们飞到顶端是，这还没到顶啊！赶快炸！好，先毁海底啊！这个我看这个血量扣多快？不错啊，我觉得前期新手如果钱够多啊，前提是要钱够多啊，你能买这只机械鲨真的很好用，你知道吗？来，我们炸这个，没炸到，再炸一次。你这很会躲很会躲哦。让我发现一件事，就是我快要死了。赶快多吃一点，多炸！哇，这个真的很好玩这一只。好，我们现在可以无限炸，是不是？没有，现在可以无限飞，赶快的飞。来。
我们先飞到那个，先飞才飞一点点，这样飞比较快，会吗？我觉得都一样。我们现在飞到哪？好，我们飞的有点慢，所以飞它也是会消耗那个爆发的我发现，虽然你不按它也是会消耗。赶快来找一颗水雷啦，都没有水雷。你需要的时候就很多啊，需要的时候就很少，不需要的话就很多，你知道吗？钻石鱼碎，不要跑了，干什么？啊，对不起啊，因为最近一直就是课业还有工作都没办法允许拍片所以，哎呀，就不能每天拍、每天上传这样。好像也没有每天拍、每天上传，反正就是不能就是不能每天或者2天一次啊！哎呀，这个是没办法的事哦。赶快飞到那边。那如果我们体力没了，它就不会有那个。我们现在飞到哪？因为我觉得。赶快！为什么到底为什么没有水雷啦？给我一颗水雷！哦，这边有了，多吃一点。哦，有了，很好。哦，这边也有，赶快吃了，这样我们就又能飞了。飞向宇宙，飞海平面，我们现在无限飞。哇！这个土炸弹很好笑我个人觉得。土它有了，还是我们刚刚自己撞的？你可以土它吗？没有炸弹了。才刚觉得你不错，你就没有炸弹的，不要停在那边。有了。My God！ 棒！不要摇！为什么你也双气杀你也怕？只是这只也没有多厉害就是了啦。哎呀，双气杀不要摇！好啦，我们赶快来体验下一只啊！不要浪费一下时间你刚刚讲时间是有限的快点过，有了。Build a great ark， 跳蚤。等下我们念错啊，它的宝宝叫跳蚤，还是跳骚啊？好吧，就叫你跳蚤吧。然后理由也快要升级了，我有玩看。那这个也是大嘴巴，然后我现在有2个，然后这个游的真的很慢，说要讲。赶快多吃水雷，多健康，就是理由的名言。赶快多吃。我上次好像吃100多颗，根本就没办法。今天应该没办法突破了。哎呀，我现在有2只宝宝，各位有没有发现？我背后多了2只特殊鲨鱼宝宝。那这个是要买鲨鱼讯号，就是你要买鲨鱼讯号，你才能就是有这个宝宝，增加宝宝。你到底是用爬的还是用游的啊？好像是用游的齁。可以。然后这个是什么飓风漩涡之类的，我自己也弹起来了。需要一艘更大的船。不要，我们要进去。干什么？找到了，他回来了，游太快了。是理由打理由对理由。然后这个很奇怪，我应该讲过了吧？就是这个球就不会被弄坏你看我这样会被弹回来，有没有？赶快都吸进我嘴里。这招式有点像，就是那个
叫什么啊？深渊杀子啊，深渊杀的大招。水中暗流，加速，全都吸过来。哦，那有一个东西没有吸到，就是这个箱子。OK， 纳氏木箱，我当然知道纳氏木箱。我们现在到底在哪？现在在这边哦。好哦，感觉里欧玩这张地图好像怪怪的。对啊，个人感觉，因为我觉得它的环境有点真的怪怪的。来，赶快！哦，刚刚是那个特殊沙，那个叫什么？赶快多吃水雷，多健康哦！多吃水雷，多健康哦！其实我觉得这一只还蛮不错的，你知道吗？哦，这边太多鱼了吧？哦，真的超爽，一直吸一直爽。我们有看过它的招式吗？不对，任务吗？好像没有，对不对？看一下啊。我已经达成了。破强者破坏分界物100次，侏罗纪鲨鱼存活45分钟。雅哈船长杀死5只莫比迪克，哎呦，打到了敌人，血多皮厚，然后撞到30米水，超强水，我哪知道超强水？然后100万富龙。收集钻石吧，收集钻石吧。哇，这边好多鱼啊！干什么东西？干什么东西？干什么东西？你知道我里欧滑齿龙你现在在哪？边边很好。你到底是不是我鲨鱼啊？是。有时候真的会这样疑惑，你知道吗？啦啦啦啦啦嘞咯嘞咯啦咯啦咯嘞咯嘞嘟嘟嘟嘟嘟嘟嘟，300多万分。这里哦，真的嘴巴真的很大，我会畸形了，畸形了。有没有看过畸形的人飞那么高的？怎么很多人啊？都是女的还是男的？都没有其他人。大妈妈 ，OK， 我们等一下，来哟，旋风忍者索尼，为什么都没有东西吃啊？到这边才有，还没有刷出来。有毒，你刚刚是碰到哪一个有毒啊？这个是不是？是碰到这个有毒吗？对，好，这个里欧有没有天敌？你知道吗？为什么要挨2中啊？不要啦！我们来看一下超强水雷到底是什么？这是超强水雷，我只记得有死亡水，然后那个水雷是多样化这真的是多样化的鲨鱼水雷，破坏鲨鱼，破坏自然生态的水雷，破坏自然生态的水雷。看我撞死你，滑齿我这次没有用那个叫什么，我这次用鱼人锁链，咬死你啦！干什么东西？干什么？这个真的咬不掉好呆那个姿势，我再给各位看一次啊！我们要死这只样子蛮好笑的这只样子真的很好笑。鳄鱼这应该是，它也可以飞没有啊，那个被吹到自然就会人面鱼很好，人面鱼刚被我吃了，你没看到就算了。不要进去那个地方。那漩涡进去会怎样？就是会到那个另外一个国度。不是啊，那个。你干嘛咬同类啊？那是敌人呐！这边超多鱼，来多吃多爽，多吃多爽。这个金币充实时间是不是有点？多吃多健康。嘿呀。给我过来刚刚是不是看到一只大白鲨？不见了啊，算了。他怕你。嘿呀。稳住，往下飞，谢谢。
好啊，现在是我们玩到6分钟就好了，因为时间有限。干什么？不要咬！你真的这空中大白鲨真的很烦，你知道吗？它咬你哦。嘿呀、真的很烦啊！我说，有一只，哇，刚刚已经吃，等下，刚刚是延迟吗？你夹到什么？刚刚那个是海狗，著名的海狗。然后我发现我们升级了，嘿，现在才发现，反应有点迟钝，反应有点迟钝啦。不要这样，不要这样。好，那我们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结束了。如果喜欢影片的，可以按赞加订阅。我是很快乐，我下一次做，不是讲错台，我们下一次饥饿鲨进化游戏再见啦，拜拜。